小明，你可以再问一次。啊，那是妈妈问的。没有，那不是我问的。那我们就问。来，小红，你来问来。好吧。妈妈，你结婚完之后会不会想生小孩？没有。那后来生出小孩，你怎么想的？很可爱。爸爸跟你讲啊，你还在妈妈肚子里的时候呢，爸爸也问过妈妈。你还记得我问你什么吗？妈妈很喜欢小狗。爸爸那时候问妈妈说：“小狗跟小 baby， 他会选哪一个？”他那时候还是选小狗啊。你还记得吗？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印象有影片，对。印象就是小黄的。嗯。因为妈妈以前很喜欢小狗的。妈妈不是以前有两只小黄狗吗？他还有被小狗咬的地方，你们有看过吗？什么？他妈妈以前去咬小黄的耳朵，就有被小黄反咬一口。你在笑什么？这里记得是你还自己笑？咬哪一个？小胡看一下。他们都看过了，对不对？对啊。这里啊。这里被小黄反击。小黄的那个牙齿。对啊。皮咬掉了。我好像看。皮咬掉这一块啊。好可爱，他牙齿那么小。它牙齿是尖的。你们喜欢吃豆腐呀？嗯。吃豆腐很好啊、哦，吃豆腐会变漂亮哦，会变豆腐西施哦，不是豆腐沙哦。